8月7号，先跟静宁手语说个抱歉。你们这次回来没有太多招待，因为我是真的时间都非常的紧啊。像昨天回来弄一弄，也8、9点了，然后像现在又7点快40分，待会要赶着去上班，就这样。然后回到昨天室内配线，30个人。 跟我预料的差不多，你猜有几个女生？2个。备取1还是有机会。昨天有一个没来，所以备取的大概10点就赶快冲过来，应该很高兴吧？但发生一件很好笑的事情，缴的3200没有便当钱啊！就那个备取的那一个学员以为还送便当。 结果他就在那边吃了，就刷嘴。啊，就有学员说谁多拿了便当？他说那个后备1号直接没有称人家名字，好像称他备取，备取的很不礼貌。备取了，你是不是在吃便当？他就。 什么便当？说你现在吃的便当啊，那个是人家订的。他昨天最搞笑的一幕。王老师啊，清浊的清水的清，人言性的性，王老师非常佩服他35年的。 教学经验，那他好像有甲级证照，很厉害。他上课非常风趣。我们班有10个人没有丙级考照的经验，你可以想象吗？感觉就好像幼稚园没有学 ㄅㄆㄇㄈ， 结果你直接去国小老师不太会，就很快带过去，就直接课文就来了。 所以那些没有丙级经验的，想要直接挑战4配乙，可不可以？是可以，只是要很努力，很努力。那现在 YT 上其实影片有很多，像那天我有看到有一个国小生的样子，他在讲4配的内容，好厉害哦！他在讲3象3线，他在讲欠项，他在讲，好厉害哦！国小国中生。 很小的一个小学生在讲室内配线哦，好厉害哦！所以回到这个，我们班大概有10个完全没有丙级经验，因为这是新北的，等于是譬如说你在某某电信相关的，你就可以不用有丙级证照就可以来考这样子。老师听到腿都软了，他说他可不可以换班教？这个感觉也有点像是参加铁人3项，你直接就226就来了。我之前讲过什么叫做超级铁人3项226，先游3.8公里，再骑180公里，最后再一个全马42.15。你可能完全没概念。 但我必须讲，蛮难的。像伯里啊，那时候阿展、蔡虎也是将近至少要花半年以上准备，把身体慢慢把强度拉起来，各方面这样子。光是一个全马，我现在讲这些可能没有在玩的人可能比较不了解什么，所以我说。 我考证照也好，铁人3项也好，一日双塔、单车环岛这些，并不是说证明我有多厉害或者怎样，而是我玩过，我大概知道你在讲什么那种感觉啦。那相较于这个班，对我来讲，我知道后面的大魔王很难打，所以。 很战战兢兢啊，也不像之前用电饼
还可以带一个悠悠。所以现在光是自己，我知道，我想要明年1月顺利拿到，要很认真，很认真，很认真。我有这个觉悟啦。但王老师也有讲得很好，你要享受这个过程，假扣当假爆那种感觉。就大概就这样子，时间非常紧凑，像张义成的儿子弘扬满月，他们昨天庆祝，有拍照各方面。原则上我工作上不能再请假，然后现在适配以上课，原则上尽量不要缺席。但是我8月26号因为大学同学碰面，我也讲实在话，我不希望缺席啊，因为我讲过，以适配真的不简单啊。所以再回过头来再讲我这3张丙级的证照能够一次就拿到，我也是真的很感谢，真的是 cross my finger。因为考第2次的人大有人在，就丙级的自来水管或用电检验，或者是